大家好，我是派彩，欢迎收看小宝贝大世界。昨天学校请消防叔叔来帮我们做一些消防小常识。消防叔叔说，火灾真的很恐怖，千万不能惊慌哦。他还说，如果是油着火了，千万不能用水来熄灭火，不然火会变得更大。你们知道这是为什么吗？水可以灭火，但如果是油锅起火或者是汽油桶着火，可千万不要用水去浇。这不但不能够灭火，还会让火势变得更大。因为油比水轻，当油锅着火的时候，里头剩下的水全部都沉到油层底下去了，这样子把油跟空气隔开，油层往上涨，油就会到处乱窜，大大的增加了它跟空气之间接触的面积，火就会越烧越旺了。哦，我懂了，原来是这样啊。水火无情，小朋友们千万不能玩火哦。小宝贝大世界，下次再见。